6天赚3万美元，听起来很诱人，对不对？但这活还真不是一般人能干的。而这个活就是清洗船运货舱了。现在看到的是工人们正在清理刚卸完煤炭的货舱，可以看到在货舱内部的缝隙里仍残留着许多的煤炭，因为下一趟需要运的货物是粮食，所以工人们在给货舱做深度清洁。而现在看到的这个只是其中一个舱，一般的大型货船会有5到10个这样的货舱。除了工作量巨大以外，清洗的步骤更是繁琐。首先，工人们呢会先将残留的货物大致清扫干净，然后使用海水做一个基本清洗。由于海水巨大的压力，到这里还是比较轻松的。但是如果冲到污水井的残货过多，导致堵塞了的话，这时候就需要有人钻下去疏通清理了。接下来则需要用淡水仔细冲洗掉海水，以减少海水对货舱的锈蚀，并且淡水清洗完以后，还需要对坑坑洼洼的地面里的水清理干净，使货舱能尽快干燥。最后还要对掉漆和锈蚀的地方进行补漆。虽然有丰厚的奖金，但是看完这些，你觉得这活你能干吗？就算你能干，其实也轮不到你干，因为这项工作呢，一般都是由船上的水手内部消化了。